鹅厂，这个很厉害嘞，辣的哦，这是一定要吃的啊，这是吃成都火锅一定要吃的东西。很新鲜，鹅肠，哦，好辣，好多辣椒，你试一下鹅肠怎么样？好脆哦，很脆。辣吗？啊，辣到喉咙。鹅肠还是有点辣。刚吸到那个辣油，好辣！我是刚整个那个吸到喉咙那样，辣爆！哇，不行了，好辣！啊！不过很爽，很爽，很爽。不行，我要先吃不辣的。其实它下面这个已经开始有点辣出来。真的吗？我觉得下面怎么会辣？它一直喷出来。对啊，对啊，有点辣的感觉了。哦，辣。姐，帮我找一罐那个冰的豆奶。啊？再来一罐冰的豆奶嘛，就打了好。你要想这骨头要不要我们拿去昨天煮下去？啊煮啊煮啊煮。你看骨头可能会煮很久吧？对啊。哦，都是有肉而已耶。没骨头。它叫花千骨。但是没有骨。它很洋气的名字。软软。花千骨是一个连续剧的名字，哎，武侠片，有看过？没看过。之前那时候他上映很火红，哎，那时候很红。我已经流眼泪了，已经飙泪了，你知道？感动，感动，感动，我知道感动，感动落泪。你有吃到豆皮豆皮？我有吃豆皮，好吃，吃到一把鼻涕一把泪。来试一下这个丸子，香菜丸子。香菜丸子，不敢放中间了。对，还有一些东西，这是下一下。鸭血血旺，血旺，然后你们叫血旺。我们对，我们叫血旺。但是猪血好不好？搞不好是猪血，不知道猪血还鸭血。这个说是鸭血，鸭血鸭血鸭血比较软，猪血会比较硬。再来。对啊，快过了。啊，拉到喉咙了。本来想说吃个反鸳鸯应该不会那么辣，啊，还是辣，这个真的是不容去挑战，这好辣，还有这个哎，那个是什么？可能人都你的喽，这个红色的都是你的，反正是那种叫什么？这是牛肉啦，对，是牛肉，八十。麻辣牛肉哦，一定很辣。巴蜀，对对对。巴蜀麻辣牛肉。麻辣牛肉。哦，你的。哎，加油吃哦，加油吃。太难了。对，我想喝蛋汤。是吗？这个饮料好。淡的。不是。主要那个外面都已经也外面也开始辣了。对啊，它一直在喷出来。对啊，快变成红锅了。来喝汤。和外面的哦，里头是油不是吗？你们是不是吃火锅不喝汤嘛？可以不喝，喝不喝的吧？我不喝。嗯，你说这个汤吗？我说这个啦。这个白我可能会喝，但是这个不喝。不喝的，它是油啊。这还蛮好喝的。真的。嗯，你要放凉一点。对，放凉一点比较味道。你就狂吃菜，对啊，菜也会辣，好不好？再回来，再吃一次，看广告会不会好？煮在白锅里面吧，出个汗，搞不好会好。嗯，明明流汗。你这个症状应该蛮正常，因为我之前也有一个朋友是西藏都没事，回去马上就生病，他生一个礼拜。全部下去了，没有，可以可以啊。还有这一盘哦，就你的哦，这个也都你的。天哪，红色都你的。哦，这样我刚吃一口，我无法接受，挑战一个。你们所以成都人应该都是很会吃辣的人，当然会有那种不吃辣的吗？几乎没有，所以都吃辣的。我认识的没有不吃辣的。你们都没有那个
味的问题吗？就川渝啊，包括湖南呀、啊，这个地方都这样子。西南三省，比如什么云贵川那种地方，重庆、湖南。对啊，可是这样吃这么辣，不会有那个肠胃方面的问题？肠胃方面的问题吗？不会。我觉得像你像东南亚，他们也是吃蛮辣的。所以印度像泰国吧，对啊，反正会刺激你的血液循环。奇怪啊、哦，那我们要为什么我们都不能吃太辣？胃的问题。北方他们不像我们这样吃。A warm house of friends to tell them. Let me tell them.